带了冰箱里两天一夜的鸭子，现在准备烤鸭，让它正面烤20分钟，然后再反过来再烤20分钟，烤得蛮舒服的啊。还有3分钟，是什么样的？烤的是这个样子，你很脆，你吹的干，它烤出来就脆，但是再怎么样也没有饭店里烤的那么脆。为什么呢？他们会把它再吊起来，用热油往上浇，所以它那个脆就会一直在这里，但是已经够多油了。看看这下面，吓死你了，出来那么多油，味道特别好，所以无所谓它皮脆不脆了。